Hello，欢迎收看汤姆叔叔的频道来5分钟学台语。那今天要讲的是呢，上下的下，好，上下的下，我的，好，一个两个的个，会不会的会，好，这几个字怎么念？好，其实都念 a， 好 a， 好，上下定 a， 好，上是定，下是 a， 好 a， 好，那我的我 A 好也是 A 好 A 我 A 好，我有一个也是 A 好，我一个 A 好也是 A 好，会不会 A 晓的 A 晓的 A 也是念 A 好，所以呢这几个字都念 A 好，会当 A 还好也是念 A 好，这样有分清楚吗？好，上下的下。A 好，定 A 好，我的囡仔好，我的小孩，我的囡仔 A 好也是念 A， 我有一个囡仔好也是念 A 好，我的囡仔会晓好 A 也是念 A 好，所以这个 A 呢有很多的字都念 A 好，那就一串字儿好，那我们来念念看。我的下巴有点怪怪的，最好去看医生啊！我的下頦有淡薄怪怪，上好会当来去看一下医生。好，这里面就有下的个会，好，这样你会了吗？好，那这个 A 呢，还有一个字叫 A， 好 ，A 就是很窄的意思，好，宽窄跨，宽叫跨。好，窄叫 A 好，狭窄的窄也念 A 好，所以呢，台语的字很有趣好，接下来这个字呢叫做刚好，失神了哦，我们说刚起好，发呆刚，这人刚好，歌的音刚好刚好，来还有个字儿呢，在国语比较奇怪哈，国语叫做别扭。不舒服，那台语叫做眼药，好，眼药，好，我感觉真眼药，好，眼药，好，这个比较少用，好，眼药，好，别扭，不舒服叫眼药，好，再来一个字呢，叫做牙，好，扛或是发作，牙起来，好，我脾气搁牙起来，好。搁发作起来，我的脾气又我生气了啊！我牙起来，好，脾气又牙起来，好。另外呢，牙也可以用另外一个字，好，另外一个字是这个，好，用手去举牙啊，举起牙起来，好，牙起来这个字，好，所以如果是人生气用牙用这个字啊，如果用手去举起来，叫做牙，好是这个字。你学会了吗？给我5分钟，台语买头。